挑起箩，推着小车来送货，车上的东西实在是好啊，文化学习的笔记本，钢笔铅笔文具盒，姑娘喜欢的小花布，小伙扎的纤维活，穿着球鞋跑得快，打球赛跑不怕磨，秋衣秋裤好好多，又可食奶又奶磨，小孩用的吃奶的嘴儿啊，老洋洋的老头乐，老大娘见了我呀也能满意呀，我给他带来了汉白玉的烟袋水啊，五锅杆儿哎，还有那三么瓜两的烟袋过来，还有你小花布，小伙扎的纤维布，穿个球鞋跑得快，打球赛跑不怕磨，秋衣秋裤好头多，又可深爱又暖和，小孩用的吃奶的嘴儿，抓痒痒的老头，我也高兴，我给他带来个汉白玉的烟袋子，还有那苍蝇王粮，烟袋锅呀。正月里也是人，正月里出三事儿，存个企业放年假，怎么那个去串门儿啊，转回身来打开大衣柜儿啊，穿上了啊雪貂皮儿，戴上了钻石大戒指啊，新款手机花钻石啊，人参和麻油两一斤啊，看一看我爹我妈我的那个老丈人啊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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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门儿往外走啊，走进了汽车门啊，小汽车一溜烟儿，大人的出了村儿啊，小羊。